有一种海蛞蝓，居然可以像植物一样进行光合作用。这种海蛞蝓叫做绿叶海天牛，它的身体是翠绿色的，看起来就像一片会动的叶子。它的秘密是，它会吃藻类，然后把藻类的叶绿体偷过来，装进自己的细胞里。这些偷来的叶绿体居然还能继续工作，让海蛞蝓可以靠阳光产生能量。也就是说，它吃饱一次之后，只要晒太阳就能活好几个月。这在整个动物界是极为罕见的，因为动物的细胞通常不会保留外来的叶绿体。科学家发现，这种海蛞蝓的基因里，居然有一些基因跟藻类的基因是一样的。也就是说，它不只偷了叶绿体，可能连基因都偷了。大自然最厉害的小偷，就是这只绿色的海蛞蝓。